凶宅，有人其实是不怕的，而且呢还积极的投资呢。好，这位是谁？原来呢就是香港凶宅大王，他叫伍冠流，他从中嗅到了商机哦。他说买凶宅其实转手之后还可以大捞一笔呢。那他现在呢在20年间曾经买卖超过30间的凶宅，他非常自豪的是他从来没有失手过。好，他怎么买我们也为您解析。他说呢凶宅可以分成3种啊，一个呢是自然离世，一个呢就是轻生。那自然离世其实在台湾的法规里面不算凶宅哦，不过在香港的话不得而知哦。但可能很多人认为说只要有人在里面过世就尽量不要买这样的房子。好，如果是有人自然过世的话，那这样的状况呢可能是老死啦、病死，他说这种房子投资价格价值也都比较高。那如果是轻生的话，因为这房间可能会带有怨气啊，所以投资价值倒是还好。有一种情况是他绝对不会入手的。好，到底是什么房子呢？就是死于非命，表示说这个房子里面可能曾经发生过凶杀命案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他买来再转手，这个可能性也比较低，所以呢，他也比较不愿意投资。好，有人就说，那如果你要买凶宅的话，要先注意几点，包括第一个，你要亲自去勘察，到底他的死亡地点死因为何，这个都可以先问清楚。那再来就是说改装改亮色，好，装潢之后改亮色或许可以改变磁场。另外呢也有人说先租后卖，转手之后就可以让凶宅漂白了，再也不是凶宅。而且要注意哦，如果是凶宅的话，你或许可以讨价还价，用7折的价格来购买。那如果你的身份呢是军警法官，好，正气凛然，所以买凶宅呢命格受到的影响也比较小。再就是说黑道，因为有杀气嘛，或是你是屠夫，所以这样子的人买凶宅呢也倒是比较适合的，这是命理师说的。好，但到底凶宅怎么样定义呢？好，来看我们今天为您解析的持有期间发生过这些凶杀命案，好，这样子的话就是凶宅了。那你可能也很好奇哦，如果说我是在这间房子里面轻生，可是最后呢没有死在这个房子里，也算凶宅吗？其实如果说他是在送医过程或者是最后死在医院，那这个房子就不算凶宅。另外刚刚有提到，如果说你先租后卖，过户之后就可以漂白了，这可能也算是一个凶宅买卖的漏洞。再来就是说这个送医不治不算数，这是刚刚我们有提到的，所以说想要买凶宅也不是不可以，只是呢你可能要先了解有这些这个玄机跟美感，才不会说买了以后觉得好像有一点点的这个感觉好像很害怕。好，那我们看完了凶宅以后，继续来看到交通部观光局去年3月针对全台湾的露营区进行调查，结果肯定这个地方啊，国家公园里面有违法的业者在经营，而且抓不怕。哎，当容纳多少人吗？你以为好问题？开车到垦丁的露营区，工作人员专业引导到隔壁小路，就能直接到露营场地。你是算人头？一个人一百五十块。景观露营区虽然简陋，但面对绝美海景，果然还是有游客熟门熟路来住宿。只是偏偏占用国有的营业，去年3月清查时已经被禁止，现在却还在营业。看看露营区旁边的彩色小屋，其实是韩馆做成的住宿区，直击当下还有游客入住。露营区都已经禁止营业快1年了，但3月还是有游客拍下当时在露营区的美景，不知道自己在违法场地露营，还大喇喇PO上网，如果不小心出意外，恐怕会求偿无门。露营区的位置坐落在海景第一排，比五星饭店还要近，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，游客慕名而来。对违法使用，业者这样解释：国家公园还没有来，我们就已经来这边做了，我们已经有被他开罚了啊。露营区场地属于国有财产局，业者也知道不能营业，但住在这里已经第4代，希望能打官司解套。只是去年清查有25处露营区违法营业，时隔1年，目前有3处已经确定不营业，有一处申请变成休闲农场就地合法，但还有21处列管当中。照国家公园法的话，它违反土地使用的规定，那是可以裁罚3000元。垦管处说，目前露营区不能挂设招牌，也不能打广告营业，抓到就要罚钱。只是罚钱只有3000元，一罚再罚，根本不痛不痒，也让执法开罚的垦管处公权力大打折扣。三新闻黄志忠、黄家平，屏东报道。